常将机械分切机抵达客户现场。长江机械专业团队开始绘制中心线，将设备各部分分别运至中心线上，调整好各部分位置及水平，拧紧相连螺丝，安装进度完成90%，电气部分已安装完成，已完成长江机械 CHM-1700 分切机安装。将长江机械 A4 分切机运至预定位置附近，绘制中心线后，将主机部分放置定位并完成水平调校。完成主机部水平调校后，连接输送部并完成水平调校。将第一座原指架放置定位并调好水平，再测量与主机部的平行度与对角距离。完成第一座后，再依照此方式继续完成第二、第三座原指架，接着装上各横梁与钣金支撑架。安装完上方脚踏钣金后，开始安装手扶杆。输送部与主机部两侧的皮带已完成安装，完成上方手扶架与铝通及绿色浆轮安装。上方都完成后，将下方所有未锁紧螺丝锁紧后，开始安装最后支罩钣金。完成各部分配线及电器配置后，开机测试调整，上指开机微调，包括线路检查、刀具微调、分调刀微调、包装机调整等。长江机械 A4-5S 复印纸分切机生产线开始试产，生产成品精美，客户表示很满意。长江机械 CHM-1700 单刀分切机开始试产，切纸收纸整齐精美，客户表示很满意。CHM 长江机械，俊兴机械。